Yo, what's up? Welcome back to King's channel.今天我和李新杰要去打铁尼斯。李新杰，你最近过得安怎？ <笑>我最近过了就无好，你敢知影啥人我过了就无好？因为你牙喉痛。我牙喉已经痛到规礼拜啊，喙喙烂，痛到甲咧生囝。真正有影，啊！你讲应该会互咧生过囝，来你找。<笑> 哪有痛啊，讲较痛到咧生囝，讲到你敢若捌生囝，有共款。啊，毋是吼，喙烂拢毋敢吞啊，啊，所以困嘛困啊就无好，规个十分钟就醒一摆，十分钟就醒一摆，啊，就无就爱吐喙烂，啊，若要真正要吞就痛，足痛啊痛一摆，啊，就搁困袂去。所以我最近今仔日嘛请假无去上班。 我的感觉，这礼拜是我今年当中过了上痛苦的一礼拜，受着这种身体的折磨，真正是，啊，我听恁规身躯拢无啥物力，足痛苦的，你真个，你敢知影我会痛苦嘞？ 无法度，无法度，甲你分一寡来痛苦。啊，我嘛是爱感谢你，伫<笑>个我去上班的时阵，倒来弄有法度，安尼煮好，互我直接免搁伫遐炒饭，会当直接食饭。虽然我家己阿拉嘛控股你去食着一寡奇异果啊，迄什么奇异果，奇异是叫啥物？ 袂记啊，最近查无袂记啊。食个奇异果，<笑>奇异果啦，我计是嘿吼，迄啥物维生素 C 足济，食了会当促进伤口愈合。那哥，你无感觉讲，你食奇异果了后，佫愈疼？嘿啊，足疼嘞！真正证明你真正是你黏膜受伤。应该是。你若是一般喉咙痛，你食迄应该是会变好。嘿，我这喉咙痛，敢若足奇怪，我敢若无拄过这种。 迄种喉咙痛，吞喙烂，啥物件啉茶，吞拢会疼。啊，讲话袂啥物影响，无啥物感觉。啊，我都毋知影到底发生啥物代志。啊，我阁毋敢去看医生，因为敢去看医生敢足贵，所以我就去药房、摕药啊，食尔。先试看觅，希望是着较好啊。嘿啊。 哎呀，即摆足侪水果，我拢毋敢食诶。真贵，刚我搁伫遐用一寡迄啥物柠檬，甲迄啥物蜂蜜啦，哎呀蜂蜜柠檬水，柠檬夭寿哦。我搁伫遐足奇怪，想讲，夭诶，即柠檬，那，迄啉一摆就听一摆，我想讲。 应该是吼，迄个杀菌啦，应该是安尼较疼。结果嘛无啊，嘛无啊，我愈啉啦，感觉无啥物效果，佮愈啉佮愈疼。所以，敢若，我是无啥物效果啦。啊，你先讲，你感觉安怎？无安怎？ 嘛呐？你敢不感觉你安尼一个翁安尼，家己敢那身体无做即款代志安尼，真正是安尼算什么查甫啦？啊，你食物件爱较注意，袂使安尼。啥咧有袂食？系啊。哦。袂使冲动。啊，不过我最近吼，常常。
就感谢阮阿母的，因为客人熬粉，人熬粉，好我会当安尼，安尼放一寡安尼，落去泡啊泡安尼哥哥安尼温温，啊蓝乌糖安尼，啉，我拢袂疼，啉迄人熬水泡迄烧水拢，哪有拢袂疼，啊迄啉迄敢若会嘛会当润肺。我今仔是早起嘛有啉哦。哦，你今仔早起嘛有啉哦。嘿啊，我嘛泡一杯啉。希望明仔载起来就拢好利利啊。啊，最近你是今日敢有啥物代志想要分享？就是一位幼稚园。有人去学迄胖顶着。顶着遮，遐规个进去。伫个头个中。啊，啥啦？熊熊有迄胖，会甲你小朋友顶。就是阮着发现，阮迄外口游戏场遐有蜜蜂。嘿。啊，尾啊，因为阮迄有一个老师伫遐咧除草，因为阮遐有进灰，伊着咧把迄草遐发足紧的。结果毋知是毋是因为安尼去激怒迄个蜜蜂，可能感觉讲阮咧破坏伊个蜂窝啊，是安怎啊？伊着开始一直叫。所有的人，然后就小朋友，然后因为小朋友伊会感觉讲这个物件咧飞咧种，小朋友就一直叫，一直走，一直叫，一直走，伊唔知影讲你等到讲你爱拎钱，哇，你等到你卖叮当，吼，伊走，伊就感觉无代志，啊，因为伊一直叫，一直走，伊就个愈感觉讲你是一个刺激，结果新订一个阮的实习生。订完了，阮个家厝，阮个处理迄个实习生时阵，向向有一个囡仔边仔咧哭，啊啊咧目睭啊咧讲，救我救我！夭寿啊！是订着只爱哦，真正是。哎，迄进起来足紧的哦。差不多一点钟了后开始进。哦，要诶。一开始就是因为一开始就敢那像乒乓啊顶安尼一碰。然后把冰敷啥，一开始一直哭，我讲就疼，后尾个冰敷啥，伊就讲袂疼，就开始会当底下念故事书啊，底下算啊，想讲应该就还好。尾仔伊开始安尼，一个摕迄衫一直安尼用面，哦，伊在撸啊。系，啊我讲，你想要一直用你的目睭，一直用你的面，伊就讲就上诶，然后就看伊的面愈来愈红，愈来愈红，啊伊顶遮嘛，啊即、这个额头规个扑出来。啊！目睭睁起来，啊！伊若要掰开目睭，就安尼就出力，安尼去掰会开，就规个拢睁起来，尾仔就家长甲带倒去啊！啊，这两天拢无来。真正是可怜的囡仔啦。我除了脑疼了后，嘛是拢有足侪痰的。啊！我痰内底拢有，敢若有迄血，伫内底应该是有空喙伫咧，我会拿。希望会当早日康复。早日康复。好，阮已经到阮个网球场，阮要来拍网球。好，这就是最近个日子。希望大家会当甲身体拢顾了就好个。希望你健康起来。好，安尼，后回再相见，拜拜。